好，创下刚刚看到的是蓬佩奥直接点名说中共是美国最大的威胁，美国内部的选战打得如火如荼，那蓬佩奥呢一夫当关哦，围堵中国全面的战略也打得如火如荼。就美国的全面战略打得如土如虎，而且更可能的是，现在越来越可能十月惊奇里面有一个机会是美国真的会对南海诸岛，而且甚至上传出来已经锁定了三个岛，会对它产生了一个震撼式、流鼻血式的一个袭击。因为整个中国这样搞法呢，已经不只是对台湾骚扰，也引起了各国、世界各国都觉得已经是世界各国的一个伤害了。然后到了今天为止呢，十六号到现在，包含昨天，又有两架中共的那个整个反潜机呢，运八又在我们的西南海域那边绕来绕去，这已经是连续十六天50架次在那边骚扰了。而这样一个骚扰里面呢，没有吓到台湾，但是引起了全世界的一个反感，因为中国在同时呢，从28号到30号呢，又在四海里面又继续的去做实弹军演，而且实弹军演又开始限制航行。可是这个时候呢，英国的《每日邮报》开始讲了，它造成的影响已经是影响了澳洲、日本、英国、印度和德国，因为他们这些的船只，因为你的超演，我必须拉开改行程，所以油料也增多了，行程也拉长了，交货期也受到影响了，短短四天损失了好几亿的美元，而这样的账要跟谁算？所以他们也觉得你中国这样搞，破坏南海就破坏了全世界，也因此呢，美国就告诉你说，美国绝对不能做事这样影响全世界，影响世界贸易秩序，尤其是南海的一个状况。所以美国的 B1B 呢又飞来这边，从关岛这边继续的飞来，它是五天前飞来，那今天呢在飞过来的时候，他告诉你说从关岛这边灭国神器 B1B 随时可以飞到这个领域，飞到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处理。然后另外一个呢，同时的时候从日本那边的机场又飞出了它空中加油机 KC-135， 那 KC-135 就是代表说日本呢也已经在这个印太里面成为一个后勤补给，随时可以支援南海的一个状况。然后在这个时候呢，最重要的是史上首次第一次美国的 MQ 的那个 MQ9 死神这个无人机的操演团队在太平洋这边参与了最近美国的很多的操演，而中国他们的备章呢特别的醒目，这醒目是他们的备章里面呢放的是整个中国大陆的那只老母鸡，红色的上面就是 RQ-135， 然后再过来呢一个骷髅头。这个备章呢弄过来之后，你知道美军的备章是很有它的意义的，而且弄了备章以后可能就上面一个历史的传统，比如说这个是美军的呢第75游击兵他们的备章，你看右上角那边呢就有我们中华民国的国徽，他们一直到现在为止70几年80年都一直留着。为什么？因为他们在当年的密支那战役的时候跟我们的孙立人将军同时作战，打了37场，我们常常救他，所以你看他们到现在为止都放了这备章，所以当美国把这个备章放上去，就告诉你说中国就是这个死神无人机的一个敌人。可是光一个无人机呢是没有能力直接把整个三个小岛啊，南海的小岛直接摧毁，所以美国在这个时候除了 B1B 之外，美国最近从25号开始，雷根号的航空母舰和美利坚号的这个两栖突击舰一起又在马里亚纳那边一个操演，这代表的是第七舰队，还有美国在那个冲绳那边的山腰特遣队，随时可以并肩作战。那作战的目的是什么？当然是很可能三个南海小岛会有一个震撼式、流鼻血式的被袭击。